大家好，今天搞这台三轮车。这台三轮车的故障呢，就是骑的时候呢，前面呢有异响啊，刮啊，明显的偏啊移位，因为外面实在是太冷了。北方就这样啊，这个天气非常的冷啊。南方现在已经很暖和了哈。然后大家看一下现象啊，看这个位置没？正常瓦盖和这个轮胎之间是有很大的缝隙的，它这几乎是马上就要贴上了。看这头。看到了吗？这头这么宽，然后它这中间这个间隔套子呢都是有的。那这种情况指定是刮，我给大家转一下大家听，看到了吗？它这车能骑，但是刮。然后拆下来看了一下，怀疑呢是轴承的问题，但拆下来看呢，这个轴承不光啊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轴承呢确实坏了，转的正常轴承你能转动的时候呢，它是没有，它是能转动的。现在一转呢，明显有一种阻力感，轴承指定是有问题啊。这面呢也是一样的啊，它虽然有这种阻力感，但不影响它有偏的那个位置。偏的问题呢，就是减震的问题啊，看到了吗？大家看这两个减震啊，上面呢这面高，这面低啊，你必须得换。看底下就能看出来，看到没？正常它这个中间呢是一线的，这两个棍儿，这头明显低啊，这面高，穿不进去啊。你硬穿进去呢，就会别到轴承。那这头呢，指定是偏啊，这个轮呢，瞅的是正，其实是偏的，这头指定刮了啊。这就是那啥的问题啊，这就是减震的问题啊。这个呢，需要跟用户协商。这个用户同意换减震了。换减震呢，没什么技术含量哈。你主要看一下刹车这个位置啊，给它比量好就 OK 了。这左右上下的长度呢要一致啊，就可以了。